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请咱安静心，开始敬拜。请奏乐。耶和华，阮的主啊，你的名伫全地到遮悬大，你将你的荣光摆设伫天里。世间人是甚物，你少念伊；人的囝是甚物，你看顾伊。你设立伊管理你的手所做的，下万米伫伊的骹下。耶和华，阮的主啊，你的名伫全地到遮悬大。三角的吟圣诗。圣诗第281首，第281首，上帝即时临在。会众请起立，吟全首。
请大家委员徛咧，咱做伙来读使徒圣经，来告白咱的信仰。请信上帝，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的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的独生囝，咱的主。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，被本丢比来多人来受苦，死记个死埋葬，落阴府。第三日对死人中高活，上天，他坐伫全能的爸，上帝大名。伊要对遐过来审问死人甲死人。我信圣神，我信圣，运动的教会，圣道的相通。请坐。三角来启应，启应文第31篇，也是圣诗后面第1055页。我来启，会众来应。厝体若毋是耶和，厝体若毋是上主建造，城若毋是上主固守，恁早早起来，暗暗才困。上主所疼的人，囝儿是上主所赐的产业。少年的时所生的囝儿，种地爸爸的人真有福气。敬畏上主的人真有福气。你会当食双手拍拼得到的食物。你的某伫厝内，亲像高结果子的葡萄树。敬畏上主的人一定真呢幸福。祈祷，咱请感受着即事。咱三角额头来祈祷，全能阮的天父上帝，阮感谢你的慈爱，通过主耶稣牺牲的疼，互咱有福分，成做上帝的囝儿，行入真理的道路，互咱会当更新甲改变。主啊，求你的神引带，无论咱伫生活中拄着患难，也是试炼的时，咱着忍耐。坚定信心来倚靠主。今仔是妇女的主日，亲爱的主，阮将阮的意念、计划完全交托你，恳求主帮助阮学习信仰前辈水的脚步，恳求主圣灵带领阮妇女有活命的话，有真理、有慈爱、有公义、甲温柔的特质，帮助阮会当谦卑。伫信仰上服侍主的圣工，主啊，目前全球临到新冠肺炎的病症，求主怜悯，圣灵运行伫咱每一个人的心内，帮助咱藏下心中的惊吓，得到对主带予咱的平安。亲爱的主，求你施恩保护咱台湾政府、医护工作人员，特别求主的圣手医治。病患的得到完全，只是求圣灵运行伫咱的礼拜中。咱也要请神学生怡君传导伊讲的信息，求圣灵帮助安静咱的心，拍开咱心灵的耳孔，互咱对神学生怡君传讲的信息得到活命耶和华的恩典，得到造就。咱感谢祈祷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门。圣经，请尤竹华启示。请大家做伙来看上帝的话，《创世纪》2章15节到17节。
好好本字呀，汉字本也是第二呀。15节，耶和华上帝将迄个人下伫爱甸园来种作固守。耶和华上帝吩咐迄个人讲：园内逐棵树的果子，通随伊来食，总是分别好歹的树，伊的果子毋通食，因为食的日你得确死。咱搁来看第3章1节到7节，耶和华上帝所造山野一切的画面，蛇是比因较高刻。蛇对妇人人讲：上帝竟有影讲，园内一切的树，恁拢毋通食吗？妇人人对蛇讲：园内树里的果子，阮通食，只有园中央迄丛树的果子，上帝捌讲，恁毋通食伊，也毋通摸，行了会死。蛇对妇人人讲：恁无的确会死，因为上帝知恁食的日，恁的目睭就会开，恁要亲像上帝会分别好歹。妇人人看迄丛树好食，也教目，搁迄丛树是通行无互人有智慧，就挽伊的果子食伊，煞互伊的丈夫，伊也食伊。因两人的目睭就开，才知因是汤白体，就便无法过休，为家己做群。愿主赐福去若听伊的话，搁去行的人。赞美，请妇女团契。因今仔日要吟的诗歌有2首，第一首是《奥秘》，第二首《我的心啊》。生而若
正道，请林义君新学生，伊今仔日所要正道的是智慧的负责人。各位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我是台湾新学生怡君。首先感谢牧师、甲长职各位弟兄姐妹为怡君暑假甲即阵来实习的照顾，嘛感恩上帝会使落囡仔会使分享伊的话。咱要分享之前，咱同心来祈祷。亲爱的天父，因为你的怜悯甲慈悲，互阮会使成做你的囝儿，有福气会使听你的话语。特别祈求主你怜悯即个世界所有的百姓，互阮知影家己的罪，越头仰望你的救赎。感谢主耶稣独成肉体来到世间，担当阮的罪，成做阮性命的模范。特别祈求主圣神保守阮一生行在天父上帝旨意中，充满在今日的礼拜当中，引带囡仔的分享，甲兄弟姊妹的领受。我安尼的祈祷是奉靠主耶稣的名求，阿免。今日是3月初1，妇女事工纪念主日。长老教会总会自1995年的时阵通过，就是每年的3月的第1礼拜第1主日，就是妇女事工纪念主日。伊设立的目的是要鼓励咱妇女会使积极的参与服侍，不管是伫咱教会，还是咱职场，还是咱的家庭。伊也嘛仰望咱妇女会使咧服侍的时阵，会使更加多元化。所以，伊仰望咱妇女会使甲咱的信仰的经验，还是咱生活中的智慧，分享落咱身躯边的人。咱今日就透过上帝创造的第1个女性，夏娃，甲圣经中侪有智慧的妇女来看，咱要安怎来学习，斗阵来学习，要安怎有智慧的讲话，还是回应来处理代志，嘛来成就上帝国的工。怡君甲先生是第1代基督徒。会记得10年前，今年是怡君信主第10年。我拄到信主的时阵，天还袂光的时阵，我就会开始起床灵修。要困之前，我会带3个囡仔斗阵读1章的圣经。迄阵虽然有圣经内底足侪物件我看毋捌，囡仔嘛提出足侪讲疑问。毋过我甲囡仔回答讲，咱看捌的，咱就先去做，就去遵守。当我读到了箴言31篇的时阵，有才德的妇人，在50讲天还袂光，即个妇女，伊就起床，替伊厝内底人准备食面。所以怡君就照做，咧上班之前，我就起床，甲先生准备清粥小菜。囡仔无爱食清粥小菜，我就甲囡仔准备西式的汉堡三明治，甲去上班。第22站佫讲，即个妇女会晓家己做面皮，所以我就招我迄个宝贝女儿讲，行，咱来买碰丝，佫放针，佫找，咱来甲厝内底所有的人织围巾，甚至织迄落毛线衣。我佫甲先生讲，老公，我想要去买一台迄落车缝机，后摆学生迄落学校迄落儿子女儿的迄落名牌，我家己来学好。你咱买新买转来的裤伤长，我来改。结果先生就笑笑甲我讲，水某诶，虽然一台迄个车缝机几啊万我不在意。毋过车衫囡仔已经高中啊，你车无几年啊，你车迄个车缝迄个名字你目睭会歹，安尼对你无好。其实我是知影，阮先生的内在意思应该是讲，到时阵车都歹，到时阵小孩子生气，我又抱怨，他还要处理家庭纠纷不过要有一个智慧的妇人，今天虽然是妇女事工主日，不过
也要有一个有智慧妇人之前，要像我先生一样，先有一个智慧的先生。所以今天的分享，男女都受益。好，所以我煮早餐这个代志，我就渐渐只透过我有空的时间，甲家里的人准备。啊，织毛线衣吼，我即马到即阵已经第10年啊，我差不多织这么长而已，然后这么宽而已，啊，搁藏的。直到我去读神学院的时阵，我才知影，终于明白圣经吼，毋是我照迄个中文意思安怎读，我就安怎去做。老师讲读圣经的时阵，真重要的3部分，就是讲我读圣经的时阵。写作的即个作者，伊当时写即个的目的是啥物？阁有伊当时的历史背景是啥物？就讲纯像咱即马，无可能阁去过小脚嘛。虽然过小脚毋是圣经讲的啦，我的意思是要表达讲，咱无可能历史的改变，咱阁照做的意思，爱有一寡迄落变通。第2个部分就是讲，上帝的话本身到底是要甲咱讲啥？亲像讲，上帝伫箴言31篇，伊讲即个妇女早起落起来，伊敢是要叫我讲去做？伊上班已经做无用啊，阁要去准备早顿。啊，事实上帝是要透过即个经文，要让我去了解、体会讲厝内底的人，伊每个人的特质个别有什么样的需要，实际上的需要。上尾第3点来看经文，就是讲。即个经文，上帝是毋是对咱个人有啥物特别的启示？咱要领受啥物？所以，即3点就是圣经当时作者的目的甲历史背景是第1点。第2点是咱上帝的话本身是要甲咱讲啥？上尾啊，才是讲是毋是有对咱个人特别的启示？不过这启示咱爱有圣灵、上帝的话跟圣灵来做印证，袂使讲哦，我感觉是安尼就是安尼。啊，我今天有问题我就翻1页，不是这样子。所以我起码才知影讲，原来有智慧甲圣经应用在咱的迄个生活中，是爱去全面的，毋是去断章取义。当时虽然怡君毋知影讲，感觉讲怡君当时感觉讲，爱看捌的，就甲囡仔讲，咱就去做去遵行，无一定完全100%拢是上帝要启示我的。毋过我有真实的经历，甲大家分享，就是讲，只要咱一直找找上帝的话，其实信心真诶会带咱去明白上帝的话，伊要伫咱每一个人的心内，咱每一个人的性命要安怎去行？我讲，我真的很100%确认，上帝会带咱，信心会带咱。在圣经的今日的经文是在记载有2个所在，一个所在吼是在创世纪2章15到17节，第2个所在是在3章1到7节。不过咱今日阵若要甲完整看这段故事甲经文，有手头有迄个弟兄姐妹有圣经，恁会使掀开来看，会更较清楚。所以咱 PPT 嘛会有。这段经文咱阵若要更较清楚看，是在记载在2章1节到3章13节。这段经文是咱拢常常听的，就是讲夏娃受到谁的引诱？蛇，好，很棒。啊尾啊，伊去挽什么来食？好歹善恶果嘛，就是好歹树，毋是好的果子甲歹的果子，又是善恶果。啊，夏娃挽了后，咱孙悦叔叔讲，好东西要跟好朋友分享。夏娃甲谁分享？亚当，佮招伊的翁婿来斗阵食吼，犯罪还一起拉着一个人来犯罪意思。啊，伊这段经文就是在咱人类违背上帝吩咐，就是上帝话的起头开始。这段故事咱常常会有一个认知，就是讲，甲责任拢夏娃甲亚当做毋对，去偷食这个代志，杀落啥？蛇。毋过实际上咱后摆就是说常常读的经文，每一次其实在读都有不同的亮光，所以咱
即马即段经文虽然真实，我毋茫除了怡君的分享，其实咱转去了后，嘛会使去默想上帝要落你的特别的启示是啥。就是即个故事，咱拢会感觉讲，即个责任撒去落蛇，因为蛇引诱夏娃。毋过事实敢是安尼吗？咱今日就以比较客观的立场来看，重新来看即段经文。第一就是讲亚当跟夏娃，伊到底知影会使食袂？准若是讲因毋知影食，当然咱讲拢有讲不知者啥物有罪嘛，就袂使怪亚当夏娃。毋过准若亚当夏娃明明知影袂使食，搁去食，就敢咱知影讲袂使做歹代志，咱搁去做，咱会使怪讲别人吗？对无？吼。所以伫2章16节，耶和华吩咐亚当，手头咱有圣经的会使看。2章16节，耶和华吩咐亚当讲啥物？咱手头会使斗阵来念吼。2章16节，我们翻开一起来念。好，请。耶和华，好，吩咐亚当说：园中各样树上的果子，你可以随意吃，只是分别善恶树的果子不可以吃。就是讲，园中逐款的树啊，这重点来后，逐款的树啊，拢会使食，只是分别好歹树啊，迄个袂使食。所以上帝其实落咱透过即节经文，上帝落咱真丰富。不管咱无叫咱逐工拢食清粥饺子，无逐工叫咱食三明治，伊有当下叫咱会使搁食披萨，毋是？所以上帝伊伫伊甸园内底提供亚当夏娃真丰富的物件。然后讲即个袂使食，就亲像我怡君伫校园进入校园事工得胜者的时阵，咱常常甲囡仔提醒青少年，就是讲。你会使做足侪代志，你嘛会使食足侪物件。毒品，大家都知道嘛。那个得胜者课程内底，毋是拢讲毒品不能碰、不能吃、不能摸，对不对？那还是有人被引诱去食嘛。所以咱来看，大多2章16节，是毋是亚当铁定知道袂使食，因为伊讲耶和华吩咐亚当讲，园中各样的果子你可以随意吃，只有这一棵善恶树不能吃。好，咱搁来看第2个经文，就是2章17节。大部分的神学家拢会感觉讲2章17节是耶和华咱的上帝先吩咐亚当讲，袂使食迄个善恶树上的果子，对无？啊，然后18节的时阵，上帝大部分的神学家会感觉讲2章18节迄个是耶和华看亚当家己一个人大，无属实，所以才创造像夏娃，对无？所以17节是给伊提供他可以吃的果子，要啊搁创造夏娃，让他跟他去帮补他。所以足侪神学家感觉讲夏娃可能毋是。耶和华甲伊讲，即个善恶树袂使果子袂使食，是透过亚当讲的。毋过有另外一个神学家会看即段经文，伊认为讲第3章的第2节甲第3节有讲到夏娃有甲甲蛇讲，夏娃有甲蛇讲，伊讲啥？神曾说什么？就代表讲，其实耶和华有甲夏娃亲嘴讲，只是咧圣经无记录。所以不管即2派神学家讲，啊是夏娃是透过亚当甲伊讲，啊是上帝耶和华上帝有甲夏娃讲，只是圣经没有记载。这也都表明讲，其实夏娃伊知影袂使食袂，会使食袂，袂使食嘛。所以咱看经文来分析了即2节，拢知影讲亚当夏娃袂使食。所以咱开始来透过今日，咱举一个例子好啊。咱常常看到讲，我真细汉吧，就常常听到迄落邻居还是亲戚，就讲啊，一对夫妇要上班，要上班的时阵，先生啊开车，旁边的老婆可能即要迟到啊，
啊，迟到会被扣全勤奖1000块、2000块嘛。啊，迄个太太就甲伊安尼吐，讲现在即摆无警察啦，啊，佫无车行，换一个无要紧啦。啊，先生其实知影迄个红灯可不可以右转？袂使嘛。啊，毋过听某喙大富贵，你阵若无听，你所咱可能迄毋是1-2000块会使解决的代。所以迄个先生就右转，啊一右转，伊就拄着警察行出来。啊，迄个先生就臭干辣椒，骂三字经，叉叉叉，插头咪的遐害我无看，故意迄落，等我换伊甲出来，啊，迄落国家欠钱，欠到安尼，我正经细汉在厝边听人拢讲即款艺术，啊，真的我也有真的遇到有人这样做，所以咱为亚当夏娃的故事，甲即对夫妻。去上班机要迟到的故事，咱来思想讲，咱家己是毋是有当时啊，在做一寡代志的时阵，咱定定因为讲，拢是别人引诱咱，亲像夏娃感觉是蛇引诱伊，亚当感觉是夏娃引诱伊，咱是毋是会使？咱是上帝的儿女，咱应该有一个搁较明辨是非。啊，阵若正经咱做毋着代志，毋好死硬耳喙批，毋去承认，因为咱不爱承认，其实就搁爱去圆更多的谎言，去承担咱讲毋对的代志、做毋对的代志，毋是。所以，咱透过即个经文，甲大义军分享的即个红灯右转的故事，虽然很浅，毋过感觉我们能够实现，并且提醒自己。那第3章20甲13节有一个信仰学习，在神学院叫做神学阐释或者是神学议题啦。啊，其实浅白就是讲，咱爱有即个信用啥物学习，即个学习就是引诱啦，引诱在希腊文吼，希伯来文有2个意思，伊有一个意思是诱惑。另外一个意思是欺哄的意思，所以咱即马开始吼，咱手上有圣经的，咱会使针对4节经文，啊，毋过伫2处的一个比对，咱来看讲夏娃，耶和华上帝吩咐亚当，亚当又转述给夏娃，夏娃又跟蛇讲，伫转述，啊是伫讲。在传话的时阵，到底发生什么变化？吼，好，第一处吼，就是在2章16节，甲3章的第2节。耶和华本来是吩咐亚当讲什么？咱会使看一下 PPT 吼，2章16节，耶和华对亚当说什么？我们一起来念哈，请。园中各样树上的果子，你可以随意吃。啊，3章2节，这个夏娃，女人就是指夏娃。夏娃甲抓讲啥？来，我们一起念，请。好 ，PPT 有显示，就是说，在传话的时候，那个夏娃甲抓，他省略了什么？各样，就红色这部分，对不对？红色 PPT 上红色这2个字，所以说我们在这个经文上，让我们学习到，我们讲话要留心，不能够随便删掉一些人家的重点 keyword 哈。好，咱过来看第2个所在，伊的经文是大多是像甲像讲，耶和华咱上帝甲迄个亚当讲。啊，亚当甲蛇讲，啊蛇甲迄个夏娃甲蛇讲，啊另外一个即个嘛是吼，2章17节，耶和华甲亚当讲啥？然后我们一起念来。你不可以吃，因为必定死。好，那可是这个是耶和华吩咐亚当的讲的话哦。啊，毋过3章13节。第3节的时阵，夏娃甲蛇讲的时阵，佫无共哦。来，咱斗阵来念，来，请。唯有园当中那棵树上的果子，神曾说，
也不可摸，免得你们死。好，这两的2章17节跟3章3节，传话中夏娃又多了，是刚刚是删掉，对不对？啊，现在又增加了什么？不可摸。上帝只有说不可吃嘛，啊，一共不可摸。好，从这2处的4段经文2处这样子的比对的时候，其实有给我们一个很大的一个学习提醒，就是讲，咱在讲话的时阵，还是表达代志，还是在处理代志的时阵，是不是常常因为咱的个性比较急躁，所以对代志的头尾无啥清楚，还是讲咱对某一件事情，还是某一个人有成见，就会甲话，还是甲代志，紧家己爱讲的，紧家己爱做的，加油添醋，还是讲去头掐尾。所以咱遇到这个所谓的说话的试探，也是一个信仰学习。就亲像马太福音。经课表今日有4段嘛，其中有1段就是咱创世纪，另外一大经文就在马太福音4章1到11节，有没有印象？马太福音4章1到11节是讲啥？好，那我来说，马太福音4章1到11节，显开恁就知圣经，伊是向受到试探。耶稣很棒。耶稣受到谁的试探？魔鬼的试探，对不？当马太福音4章1到11节，耶稣受到魔鬼试探，而且我们很清楚，耶稣受到哪3面试探？3方面。第一个是耶稣面对什么？假米食物的需要的试探，对不对？第二个是遇到什么？魔鬼挑战上帝权能的试探，对不对？第3部分是荣华富贵，所以不管耶稣伊对假米需要的试探，还是讲魔鬼挑战上帝全能试探，还是荣华富贵试探的时阵，其实耶稣伊安怎得胜魔鬼的试探？咱看经文，你看亚当甲夏娃，他们是不是嘛知影上帝的话？耶稣嘛知嘛？啊，耶稣会使得胜的关键是啥物？上帝的话，对不对？为什么是上帝的话？不是我们基督徒常说啊，反正什么事都是上帝答案。在主日学生每次答案标准答案，耶稣，上帝的话，不是这样子口头，是我们要有圣经根据。第4章，马太福音第4章的第4节，甲第7节，搁第10节。耶稣回答什么？经上记着，经上记着就是讲啥？圣经有记载嘛，对不？所以咱有当下回话的人吼，还是讲咱无了解，唔免讲漏长。这也是以前我的个性，为了怕学生听不懂，就讲很长。所以我们要有怎么样？有时候可以快思慢想，停顿一下再回答。所以耶稣很有智慧，刚才回答魔鬼4个字。经上记着，所以耶稣甲亚当夏娃共款的是，拢知影上帝话；无共款的是，耶稣伊知影上帝话，搁去安怎，搁去行。就亲像咱咧主日，常常拢有讲，愿上帝赐福听他的话又去行的人。那这句话，其实我在实习过程听的时候，我其实有一个感动，就是说我每一天，我逐天。到底有啥物代志是我知上帝话，我去做的？啊，一天、逐天、一礼拜、一个月，我一生到底有啥物代志是我知影上帝、明白上帝话，我去做的？毋是讲啊，拢知啦，啊，拢无做。这是我给自己的勉励啦。所以说，咱透过这段经文，咱搁核对马太福音，耶稣受到试探。真的是上帝的话，就是我们在面对很多试探的时候的一个什么准则。就亲像咱那段讲的，你遇到话语试探的时候，你要怎么样去回复？怡君分享一个我自己受到话语试探的一个例子。
我今年信主第10年嘛，啊，第9年迄阵刚信主的时阵，啊，有一个阮社区新来的秀会啊，就是守卫，伊就讲，彩伟林小姐，恁兜楼骹吼，大迄个太太吼，因兜拢毋捌有迄个查甫人吼先生进出哦。我甲你讲哦，他还好像偷偷讲，我甲你讲，伊是不是人的小三？啊，我就觉得我被他的那个话语那个带去说，因为这个女性这个妇人是传福音的我的姐妹，我跟她关系很好，所以我就坚决讲，毋是啦，人毋是小三哦，那伊只是单亲啦。我想讲完蛋啦！一讲单亲的时阵，我想讲哇怎么可以讲人家的隐私对吧？我不是讲单亲是有什么不好，是因为现在整个社会单亲其实有时候不是我们愿意嘛，有时候是因为有一些外力的因素等等，家暴啊或者是什么。那我只是要呈现的是说，我不应该代替这位我邻居传福音给我的这个姐妹去回应。虽然我那时候才会感觉说会跟那个秀回有什么工作上的往迄个交接，可是其实财务委员你根本没有需要去回应人家这个嘛，所以我转去了讲惨啊！我哪甲人个话迄个隐私讲出去，我马上真的赶快下楼按门铃，甲这个传福音给我的姐妹，跟她说歹势，拄着什么代志因为我安怎，所以我讲了什么话对你真歹势我感觉真希望你甲我迄个原谅我。迄个姐妹真好，伊知影我的软弱，所以伊就讲没关系我们就做了一个祷告，求神保守看顾我们心思意念就结束了。接下来我就赶快甲这个姐妹讲完了后，我就紧落去楼骹，甲迄个警卫秀回讲真歹势，我你问我这个问题吼，我其实感觉转去了后，感觉无妥当。因为你想要关心住户的进出吼，是真好的代志。毋过我会落你一个建议，就是讲你后摆应该是安怎？应该安怎？家己去问即个住户嘛。我是没有，即使财委，我也没有权利去代答人家问题所以我就甲即个警卫先生讲，望伊后摆阵若要关心迄个住户，伊应该亲嘴去问即个住户，住户会感受到他的那个用心，甲迄个他的体贴。所以这项代志，你看已经要9年、10年所以我在信仰过程中，我拢一直提醒家己，就是讲后摆我这个急性子的个性爱改，就是我常常我以前阵若人行过马路吼，危险是对象，我的个性会进行自以为意，真的就去纠正人家这种个性，那实际上你说善意还是怎么样，其实我都一直在学习。所以尾我拢改变我的迄个情绪的回应，代替什么？用那个什么适当的回应适当的回应，先快。我们圣经上帝有说什么？快快的听，慢慢的说，慢慢的动怒嘛，所以我就学习讲，后摆拄着啥物代志，一定爱按捺家己的情绪，想好甲回应。即使当下无法度马上回应，会使甲伊对方讲我想看卖甲你讲，而不是感觉讲家己真敖，我马上知，我马上回应，结果讲了后，甲完蛋了，说错话了。尤其咱最近是毋是有新型冠状病毒的疫情？所以咱难免会惊慌担心，即使咱是基督徒，咱嘛是会烦恼嘛，对无？不过我今日早起在灵修的时阵，特别有这个亮光跟大家分享，就是咱基督徒最大的防护是口罩吗？我宜君的意思，不是叫大家做等拢唔免戴口罩。我拄要讲到前，我冇戴哦。我要讲的意思是，咱最大的口罩。防卫口罩是啥？就讲耶稣伊受到试探，上帝的话。为什么上帝的话是咱的最大防卫？因为咱爱保守我们的心嘛。咱的细菌是不是会透过我们戴口罩不会有飞沫的这样子
接触或手摸，所以会传染。可是最危险的是什么？也是我们要提醒我们自己的是人心啊。那我们除了要照顾好我们的身体，我们的身体是上帝的什么？是上帝的殿。我们日常生活作息要饮食要正常，要运动，要勤洗手，要注意卫生饮食，不要就是像韩国安内我们要养成公筷母匙嘛，甚至自己家人，这些整洁工作是身体上我们该做的。可是怡君刚刚分享的说，我们上帝的话语是我们最好的口罩，就是心罩啦。所谓的口罩，其实我要讲的是心罩。要罩住保守我们的心，迄个心罩是啥？就是上帝的话。因为最近咱一个月来，咱拢有听到足侪啥物媒体新闻，对无？相信大家拢有去看新闻，搁有啥赖啦，定定叮咚叮咚赖甲 FB 就是讲疫情又增加多少什么什么。那其实这也提醒，跟今天的经文有很大的一个提醒。媒体或者这些 FB Live， 它是在传递跟传播谣言，还是传播我们应该要注意的消息？所以，望咱会使透过今日的经文，甲今日的分享，咱会使有智慧，就是讲，咱即马应该是同心合一，在即个疫情当中，咱会去了解每一个讯息，不管好姐妹，还是像，包括阮家己神学院，家己有同学嘛，会有一些讯息，我都还是会先去求证之后，才去真正说现在可能疫情到什么。不要认为说迄像团的外，它是一定传的没有问题。于是乎你信了之后就怎么样？你的心就害怕，就恐惧，然后又再跟家人讲，又再跟谁讲？那这样子的恐慌，只会造成我们怎么样？不平安。但要提醒大家，各位兄弟姊妹，不是讲咱路边有上帝，咱人爱做的，拄仔我讲勤洗手啦，什么不要怎样，那些注意事项，我们人就不要去做，不是这个意思。我们做我们身为神子民儿女该做的，在心灵的部分，我们就要用上帝的话来看顾我们，不要惊慌害怕。那很重要的一点，就是我们要祈求上帝怎么样，将我们分别为圣，在他的翅膀翼下，还有在他的上帝国，然后不遇见试探。可是有一个很重要的是，我们要去什么样？为这个地方所有的百姓怎么样代求？如果是咱刚刚咱基督徒家己好就好，我想上帝怜悯慈爱，不是甲要望咱家己好，是希望所有的人都可以回转向他。所以咱今日这个经文，咱会使连接到我们现在疫情的处境。我们要有智慧的去分辨，勇于去承担。那我们再回到这个经文，我们在这个经文里面我们有讲他吃了善恶树的果子以后会有怎么样？会安怎？会得到啥？智慧哦。圣经上有讲到，他吃了这个会有智慧。可是亚当跟夏娃不是拢吃迄个善恶树的果子，伊有得到智慧吗？不是讲吃了这善恶树上的果子嘛会死，伊那无死。这两个部分要有一个厘清，就是第一，伊讲吃了这善恶树上的果子会死，伊讲会死，不是咱认知上讲就死掉了。伊代表的是讲，咱甲上帝的关系隔绝意思。无有的人讲上帝说会死，结果还没让他死，这个好奇怪。他指的是他跟亚当夏娃跟上帝的关系的隔绝，所以被赶出伊甸园。那第二个，这段经文还有一个就是我们要去理解的，就伊毋是食迄个善恶果，伊毋是有得着智慧。在这边3章6节的智慧讲到说，这个智慧叫做沙口，希伯来文叫沙口。箴言我们常常听到的智慧叫 hokmah，
即两个智慧，毋是就甲以前我读圣经常常看到，就以中文来解读，所以咱爱去看迄个原文，即两部分的智慧是无共款的。第3章6节的智慧是讲，夏娃讲的迄个智慧是讲，想要得到的那个智慧，智慧是讲，咱对代志拢看会通，看得透，看得通。毋过咱会想讲，看得透、看得通，不是很好吗？重点来啊，它这个意思，这个单字的意思，还有就是精明的权利。台语就叫欠卡无的权利，他要的是权利的智慧。要的这个权利的智慧是上帝天父不希望我们有的态度，因为咱有这个感觉拢，我家己真牛，会智慧，我做欠卡，我做厉害，这个智慧，咱敢要阁会去挖靠上帝？袂嘛？我什么都来，我都可以，所以夏娃伊要得到智慧，伊毋是用什么敬畏，不是箴言说的，伊毋是敬畏耶和华，伊是用什么？敬畏的相反是什么？不敬畏嘛。他不是敬畏耶和华的吩咐，伊不敬畏，违背上帝的吩咐。到尾啊，伊有得到智慧无？伊感觉的智慧其实毋是真的智慧，伊得到最后是，拄仔说迄个经文有念过，他得到的是什么？羞耻，见笑啦。台语就是尾啊是见笑，爱穿衫嘛，无会赤身露体。箴言咱都有讲3章6节，迄个智慧是指说，像他想掌握权力的那个智慧。那箴言内底智慧有分讲内在甲外在。内在智慧是讲咱甲上帝关系是毋是有敬畏耶和华，毋过敬畏耶和华，咱是毋是要去行？所以外在的智慧，它就是指要活出咱的好的生活中活出好品格。所以箴言的好克嘛智慧是啥？咱所在咱斗阵来读。阵我每一个智慧后壁有一个经文嘛，例如《生命记》4章6节。会后有兴趣的弟兄姐妹，你也可以登去对照看。好，我们来看箴言里的智慧是什么？我们先念第一个有智慧是活出敬畏耶和华上帝律法的智慧。好，这就内在嘛。好，智慧是属灵心智，生命迈向成熟一种智慧。好，智慧是什么？好，箴言中的智慧也是什么？对，就像我们上帝给我们的不同的恩赐嘛。煮饭算不算恩赐？也是啊，可以透过煮饭这些来那个服侍上帝啊，好，再来最重要的一点是什么？这个灵就是圣灵嘛。所以圣灵带领我们能够理解圣经、上帝话语，这个都很重要，而不是我们自己的一个情欲啊，像夏娃自己刚改嘛，所以当我从以前到现在，我有一些的对智慧的理解有一个另外的诠释。今天诠释就是说，有智慧的女人，包括有智慧的弟兄哦。不是说是一个没有缺点的人。我原本以为智慧是要做到没有缺点、没有瑕疵，因为我以前有点那个所谓完美主义个性的人。结果打破了我，其实上帝要咱有智慧的女人或者弟兄，其实伊是爱咱上头啊，是爱什么？要有信心。我虽然不完美，不过咧，有智慧的女人是愿意给谁什么？愿意顺服上帝，给上帝怎么样陶塑去改变的一个人。而且智慧啊，不是像夏娃，他是用什么？用他的人的方式去抢夺上帝的智慧。在圣经中有许多我们可以去学习的一些妇人。那我们会想，咱会想讲咱可能无法度像圣经中的迄个妇人同款讲。会使成为像哪一个妇人？
还是成为什么大卫，我哪有遮厉害？不过咱会使透过即寡圣经人物，会使真做咱有当时啊拄着困难的时阵的安慰，还是鼓励甲学习。我举几个圣经中的一个妇人的例子，就是说一些典范。在撒母耳记25章，是不是有一个妇女叫亚比该？有听过的举手一下。亚比该，她先生是谁？2个字的，不是大卫哦，尾也是大卫啦，不过头也是像拿巴。对，拿巴是有。到现在的话，叫做有钱没有品格的人呐、他有钱，可是他不敬畏神，也不会想要周济人。所以当那个大卫的，就是被追杀的时候，那然后大卫就请他的仆人士兵去跟拿巴，就是要一些物资。结果拿巴不给他就算，还羞辱他。所以那个大卫就生气讲吼，当我已经可以站立的时阵，他准备要报复，把拿巴的家人都杀了。亚比该他的太太，拿巴的太太亚比该听到从仆人那边听到他先生可能做了这个事，他马上去找大卫，请大卫就是说原谅他的这些事情。他没有去解释说啊，我跟你讲啦，我先生就是个性啦，所以你原谅伊啦，安怎？他没有讲这肉等。他就是以很谦卑、认错的心态，去跟大卫祈求他的原谅。那大卫后来的确就没有把他们的家人给杀掉了。那个细节你们可以再去看，不是这么清，就是说他有一些故事过程。那还有就是在《使徒行传》9章36跟43节，多加妇人。其实我在生命教育跟得胜者，我常常看到这些志工伙伴，我就想到多加，就是说我们多加这个妇人，她就是周济穷人，或者看到这社会上需要，不管是经济上或者心灵哦，这些人的需要的时候，她就去服侍这些善嫁郎，她以服侍上这个善嫁郎来回应上帝的爱。还有就是在士师记，因为在以前的话，女性是不可以参与政治的。可是，在士师记4章的时候，有一个女士师是谁？士师除了我们很耳熟能详的参孙啊，或以户啊，有一个女的是谁？女士师，3个字的。底波拉，哇，我们教会的人真的好棒，都对圣经很了解。那底波拉她不会因为当时女性女性袂使参加政治，伊就放弃。底波拉伊反倒转，伊愿意献出伊家己的一生去拯救以色列百姓。包括迄路德，咱拢知影讲路德伊失去啥？丈夫嘛，搁伊的故乡。不过伊有因为讲我先生死了，又没有故乡，留在异地，就想负面的嘛。那当然，我们有时候遇到困难，难免会想到负面。可是为什么上帝的话这么重要？就还有上帝这些故事提醒我们，负面我们一定会有，包括我。但是我们如果没有神的话，我们就可以赶快把自己的那种思绪就是比较负面的，赶快转向上帝的话，光明的这一面是很重要，否则会一直让自己越拉越在谷底。所以路德伊没有因为伊失去伊的翁婿，还是伊的故乡，伊就抱怨，伊反倒转来就是伊敬畏耶和华，服侍上帝，来面对伊未来的人生。所以为这个圣经故事，不管是从亚当夏娃，上帝所创造的第一个女性夏娃，跟我刚刚分享的这些女性，圣经中大概有50-60个好像典范女性啊。那我们有机会可以去了解她们的生命历程，所以让我们明白，就像我刚刚讲的，一个有智慧的女人，不是说就是一个没有缺点的女人；一个有智慧的弟兄，不是就是没有缺点的弟兄，而是我们有智慧，是指说我们知道我们不完全需要上帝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愿意让上帝改变我们。
我先生曾经问我一句话，他说：“上帝有一件事没有要我们做，而且做不来。”我说：“哪有可能？上帝什么都可以啊！”这是他前2天跟我分享，他说：“上帝。”后来我就猜，我跟小孩子猜都猜不出来。然后我老公说了一句话，他说：“上帝有一件事是没有办法让我们去做的，就是你去想要改变别人。”我再讲一次，你想要去改变别人。例如，我想改变我先生更帅，改变我小孩更聪明，不可能。所以有时候我们要就是常常的提醒，其实我先生会不会我又在想，他是叫我改变我自己嘛？所以说有时候我们有智慧，是我们先改变我们自己，先改变咱家己。所以有一个有智慧的人，是因为咱会去存多加，愿意回应。其实在我是第1代基督徒，然后我在我的母会服事过程，我真实的经历跟大家分享，愿意回应上帝的人，他的生命才能真正被改变。那要愿意就是要回应。那其实我在分享找同工的时候，有时候人家都说：“哦，不要。”可是我讲的一个经历，就是你如果愿意回应上帝、服侍上帝，愿意被上帝改变，你的生命才有机会，才会改变。因为我们常自己在家里读圣经嘛，读了，不是说不好，我们真的要走出去，看到不管在哪一些服事，我们真的是透过别人的生命。上帝会光照我们，我们是何等的幸福，还可以服侍人，而不是坐着等着被服侍。所以有智慧的人，除了是我们说愿意被上帝调整改变，愿意回应上帝服侍，重要有一点是，每项代志，各样事情都愿意倚靠上帝。我再讲一次。每项代志，拢爱倚靠上帝。从夏娃，他难道都没有依靠敬畏耶和华吗？有啊，我相信他应该也有，亚当应该也有。但是他有凡事，有每项代志拢敬畏吗？这给我们一个很好的提醒，就是说，我们是不是常常就是选择？选我家己要听的，不爱听的我不爱听。就像你们大家都知道我儿子嘛，2个儿子一个女儿。我渐渐知道，其实有时候我们一直教，可是他如果耳朵关起来听，有用吗？没有用。所以说，其实我们要就是去，在这个部分我们要去知道，就是。我们要凡事倚靠上帝，否则就是这个好我听，这个可能让我不舒服，我不听，我不想改变。那但是我觉得我们也不要过于自责说那我这样子有些听有些不听，我好像不是很好的儿女。我们也不要这样子控告自己，只要我们愿意一步一步慢慢去更新我们的生命，上帝都是喜悦。上帝创造，从这个经文，他创造了，当时是最先创造亚当，后来创造夏娃。那其实上帝创造女性跟男性，都是透过我们不同的恩赐，无相款的迄个恩赐，希望咱会使互相帮助，来管理上帝创造的世界。上帝嘛，在不同世代会呼召不同的女性，还是不同的领域去承担不同的使命，对不对？例如现在女生也可以当兵来服侍，对不对？不同的职场或者护理人员。所以说，无论现在我们是女性，或者是男性，或者是我们是年轻的少年人，还是长辈、长辈。还是讲，咱是伫厝内底服侍咱家己的囝，搁还是打官打家的人，咱无还是在上班在职场。我觉得我们真的有一个就是
语重心长的呼，就是要提醒我们，就是一个人的微小。我们很小的时候，不是说一根什么竹筷子折不断嘛？那这不是我们那个年代常比喻吗？要很多大家一起同心协力。我想上帝讲就是安尼。咱应该，我以前在服侍教会，我常常甲同工讲，咱有这个感动，咱就分享到隔壁，咱一起同工，一起同工就会再去影响他身边的人，那就是一个形成就可以成就上帝国很大的一个。如果大家是觉得说，我只做好我自己，基督徒看圣经，那其实自己也会软弱下来。所以我们要卡修哇，一起就是回应上帝。如果我们可以，应该可以安静在我们自己说，跟上帝说，上帝，或者是跟牧师、跟长老，或者是在团契的这些组长说，我在这里，我可以做什么？请差遣我。其实差遣没有像说一定要去读神学院什么什么多大，好像很大很难的事，而是说我们真正就是你愿意回应上帝，而且不是说我现在嘴巴回应，然后明天就继续又做自己想做的，是要持续性的寻求上帝要我们做什么。所以祈愿怡君这样浅薄的一个分享，可以提醒我们彼此，就是说我们在追求里面敬畏耶和华的时候，我们外面的生活是不是可以活出见证？尤其是今天是妇女事工主日，愿上帝赐福。尤其在现在的疫情，那我们不管透过各个教会，或者是各个地方的护理人员，或者是各种职场，都能够愿上帝祝福他们。也特别祝福桃园教会的妇女，为桃园这个地区，为桃园车站这些这么多的学区，你看国小到高中、大学这边都是一个转运的地方。我们何等的荣幸，可以在这边成为上帝的儿女，坐在这。那我们期待回去之后，真的愿意再跟神更多的互动，跟他说，我愿意，请差遣我。那我们一起结束的时候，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亲爱的阿爸，亲爱的阿爸天父，你的话是阮脚前的灯，路上的光，照明阮的性命。你的话是阮的安慰甲力量，让阮会使在这个世界徛起，袂惊吓。阮需要你逐工陪阮行这段路，主，即时到永远无尽，阿们。三甲来吟回应的圣诗，圣诗第22首，主上帝正手。咱来吟第1节、第2节、甲第6节。请会众起立。
坐。即是来奉献，请潘瑞瓊、陈淑珍、曲美玉、甲罗敏珍姊妹来施献。请大家起立来吟奉献的诗歌。即是来报告的大声，咱先来读今仔日的金句。我来读一摆，会众读2摆。耶和华上帝吩咐迄个人讲：园内逐棵树的果子，通随意来食，总是分别好歹的树，恁的果子毋通食，因为食的日你得较死。创世纪第2章16节、17节，请。耶和华上帝吩咐迄个人讲：园内逐棵树的果子，通随意来食，总是分别好歹的树，伊的果子毋通食，因为食的日你得较死。创世纪2章16节、17节。耶和华上帝吩咐迄个人讲：园内逐棵树的果子，通随意来食。总是分别好歹的树，伊的果子毋通食，因为食的日你得较死。创世纪2章16节、17节。报告，请大家掀开周报第1页。下周侍奉的人员，请大家来注意。第2页周间的聚会内容甲地点请大家家己来看。小组的聚会暂停至3月底。请掀开第3页，奉献的明细请大家来看。若有订单的，请往中集来更正。第4页消息报告：本主日3月初1是妇女事工的纪念主日，请兄姐为这个事工来关心代祷。第2项，3月份1月的中集。长老是陈建章，即事拜六是黄腾义，礼拜是叶丽义。第3点，请得胜者的老师伫第2场礼拜结束了后，到705会议室参加得胜者的备课。第4项，下晡1点伫701教室召开3月份定期中集会，请中集出席参会。下主日3月8号。
先补充，就是3月份的庆生会，咱要改伫3月初8来举行，请3月份的寿星兄姐踊跃来出席。搁来是后主日下晡1点，伫702会议室召开教育部的会议，请部员出席参会。教会消息，本会因应即个新冠肺炎的疫情，原先咱4月19伫新竹圣经学院要举办的野外礼拜，咱来暂停，咱看情形是毋是后半年来办理。第二就是夫妇甲妇女团契户外的灵修活动，地点伫石门水库，时间呢3月15礼拜时下晡1点半，咱为教会来集合出发。报名呢，请向朱美玲也是齐静雯姊妹来报名交钱，每一个人350块，挂暗顿。这个活动咱希望会使大家共乘，所以你若有你的车有空位，会使搁坐人的，那麻烦你来登记。报名的人请注意咱家己身体的状况。报名截止的时间3月8号中昼12点。搁来看教界的消息。新竹中会原定3月7号伫本会举行228的纪念礼拜，因为疫情的关系来取消。第二项是2020年新竹中会教育部的教会领袖甲同工的培训的课程，咱详细请来参阅4楼的公布栏。好，请掀开第5页。2020年的儿童少年营的教材甲主要教材演习营。时间5月16号，拜六的中昼早时9点至中昼12点20。请咱也来看咱4楼的公布栏哦。其他的消息就是合作社伫3月初8中昼12点，伫701要召开合作社理监事会，请理监事来出席参加。煞接请牧师来介绍。各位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借着总会所定，3月份第1主日定做是妇女事工纪念主日。咱今仔日咱看见真济的姊妹，互咱教会女性一只来服侍上帝，引带咱来彼此服侍。好，咱只请咱的妇女团契吗？妇女团契啦吼，起日咱用普话声带因鼓励。好，我想除了妇女团契吼，咱请咱在座的女性拢起立好无？咱男性拢带因拍普话者好无？来，咱请咱的女性拢起立。好，请坐。我一直咧看吼，迄妇女是咩啊定义啦吼？讲一定爱40-50岁以上才有做妇女呢？你若少年的夫妇结婚了，你嘛当参加妇女团契啦吼。所以请你们可以去吸引一些年轻的妇女啦吼，妇女团契啦吼。但是恁开嘴嘛讲，参加妇女团契咱拢姊妹来参与啦吼。好，因为这毋是讲年岁的关系，这是咧讲传承的关系啦。是在说传承，不是说年纪的问题啦吼。好。自后主日原底是牧师买的一只讲台的讲道，总是因为3月15是台南圣学院的奉献主日，原起头我应该是迄一天去到别间教会去请安，总是我甲圣学院甲南港教会3方面的协调了后，变做讲牧师是后主日3月8号爱去到南港教会，所以后主日的即个讲台。咱邀请到即个周传道，一只来服侍，一只来讲道，好，一只来补充报告最后牧师要讲的就是讲，虽然即个疫情若属有控制，总是牧师有话要咱讲，请咱注意咱家己的健康，保护咱家己。以上。煞接是上言，咱来唱635首，来唱2遍。会众请起立，吟诗了后，请牧师来祝祷。
咱做来领受上帝的祝福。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、天父上帝的疼痛，以及圣神的相通引带，愿三位一体上帝你的神，白白降临至教会中的男性以及女性，愿阮两性中间拢通显明主上帝你的形象，愿阮所行所做，通荣耀你的名。对这时直到永世大无尽，阿门。祝歌。电乐别倒。平安礼，请大家起立，互相请安，来讲耶稣疼你，愿你平安。